闻，下知地理，我是戴立刚，欢迎收看新闻龙卷风。朝鲜半岛的局势越来越紧绷了，而北韩的中央通讯社呢，也频频在报道他们的领导人金正恩到前线视察，甚至呢，金正恩还去教导士兵如何使用手枪。但是呢，在现在的紧张局势之下，其实啊，在这北韩有一个特殊的部队，这个部队呢叫做暴风军团。这个军团呢，它出动的话呢，南韩可是没有办法去抵挡的。我们今天就要来探讨一下北韩的这个特种部队，请到几位来宾：资深媒体人江忠博，立刚，观众朋友晚安；资深媒体人彭华干，立刚好，各位晚安；资深军事评论员张友化，立刚好，大家好；资深媒体人谢国安，立刚好，大家好；台北城市大学助理教授李奇岳，大家好。这个军团呐，暴风军团，你听到这个名称就可能觉得哇，这个军团能力应该了不得了，它可以以一挡十。对，金正恩呢已经连续2天去前线视察，而且我跟立刚讲哦，他去视察的这个单位的时候，他还带了好多武器，包括什么步枪、机枪、望远镜。其实他带武器去哦，你看照片中这个，他还亲自示范。奇怪，金正恩他也没当过兵。可是他3岁的时候就是神枪手。OK， 好，没当过兵，但他是神枪手，他有这个天分。好，可是你看他在前线拿枪示范给军人看，各位觉得有没有古时候皇帝御驾亲征的感觉啊？而且他从头到尾特别强调枪带去也是枪，示范也是枪，他就是要告诉他的子弟兵，打敌人最快的方法还是靠枪杆子。不是只有枪杆子正确，还有枪杆子对付敌人。OK， 另外他还宣誓，他说我们要以闪电的速度，我们要了解敌人，才能够深入敌方，然后呢，才能够一刀刺中敌人的心脏。各位，你有没有觉得金正恩讲话说真的恰牙牙，很嚣张，对不对？有的人觉得说的比唱的好听，真的还假的？真的，立刚，因为他所巡视的部队就是你讲的暴风军团。第11军团妖沟拐山部队啊，这个部队可不好惹。为什么呢？我跟各位讲，这个暴风军团啊，其实早在2年前，美国就注意到了。美国当时驻韩的司令就曾经透露说，这个军队里头呢，一共有20万人的规模，其中有6万的特战队员和14万轻步兵，而6万的特战队员就是暴风军团。你看他刚刚用额头钉钉子，对，他这么厉害。这些暴风军团的成员必须要以非人类的方式来训练他。为什么叫非人类？你自己看画面会说话。我很快的跟观众朋友讲哦，比方说包括哪些拿木棒啦，拿木桩往自己身上打啦，胸口碎大石啦，还用脸你看刚才是打胸部，好，这个有没有用木桩敲胸部？好，用他的身体去破坏大石头，甚至用脸去破坏大石头。那也有人呢，刚刚不是看到有人在那边躲来躲去吗？对，因为他被当成肉靶。什么？对，他的兄弟们正拿着飞刀要刺他，用飞刀射人哦。那就代表什么呢？就是你要能够练习闪躲的能力哦，等等。那你会觉得看到这些之后，你会不会觉得这是电影吗？这钢铁人吗？还是什么清朝的义和团吗？我跟各位讲，都不是，都是真的。而且呢，我再进一步分析。他1分钟必须要被训练到你看像这个，这力大无穷。卡车卡车这种东西你在国外站满了阿兵哥，你有没有看到？你在国外看到，你一定觉得他是可能是所谓的一些表演嘛？对呀，他不是，他是每个人都要会。而且我刚才讲哦，驻韩司令北美的这个美国驻韩司令已经讲有6万人的规模，而且男女都要受到这样的训练。1分钟你要能够正中8名敌人的心脏。此外呢，每天还要进行3小时的格斗训练。哇，你看他们的格斗多厉害，一个人对6个人呢。立刚，你数错了啊，15个。什么？15个，我数过，这么多。对，最少3人，最多15人。所以你不要以为他是叶问还是黄飞鸿，他是暴风军团的成员啊。然后呢，射击训练，你必须要练过3000次以上，你才可以加入暴风军团。好，观众朋友已经看完了哦，这个还用头去敲砖块，我说真的，还有钉钉子哦。我知道观众朋友看完之后就觉得这是怎么样，神乎其技吗？不可思议耶！这我跟各位讲啊，在北韩他们称呼他们叫什么？叫做人体兵器，他们是杀人机器。我们现在不管说他有没有夸大了，但是我跟各位说，北韩的特种部队，他也要有舞台，他才有办法施展他这些绝技吧？对呀，他有办法深入南韩吗？有。
各位，陆海空3陆并进。我们晓得陆地的话，他们有划很多地道嘛，甚至徒步就直接走到你首尔去了啦，因为距离很近嘛，50-60公里而已嘛。第二个海的话，他们有260艘的登陆艇，而空他们可能又会运用像安兔这种老式的运输机。那也就是说，根据他们这个南韩的这些情报单位的统计，他们如果靠刚刚我讲的陆海空3陆并进，至少可以放15000到2万人放到你南韩进去。哇，这么多！放到南韩之后，南韩要怎么对抗他们吗？我现在讲的是美国的机密资料哦。美国说南韩到时候面临这些特种部队的时候是束手无策4个字，束手无策立刚。为什么？因为南韩也有特种部队，但就2万人。对方是什么？6到20万，20万。那台湾呢？台湾大概2000人上下。你就知道金正恩。等一下，我们台湾只有2000人哦。对啊，这么少啊！你现在终于知道为什么金正恩敢在那边秀枪，敢在那边训话，敢在那边讲话这么嚣张，因为他有暴风军团。恐怖的暴风军团在金正恩的领导下，你一定想说，这暴风军团看他们的训练这么的神乎其技，但有没有实战经验？有哦，在1996年的江陵潜舰事件当中呢，只有26个暴风军团登陆了南韩，但是呢，南韩的军警却动用了150万人次才把这些人抓到啊！谈到这个江陵事件啊，哇塞，实在是当时一个非常大的一个事件，在1996年的9月13号。好的，北韩暴风军团26名成员，当时呢就搭着所谓的鲨鱼级的一个潜舰，然后呢到这个江陵市的外海，结果小型的登陆型潜舰，对这样的一个登陆型潜舰怎么样呢？听说他们这一群人在出发之前，领袖金正日还倒了杯洋酒，跟大家讲说：“恭祝大家成功，等你们凯旋归来。”就是表示领袖也很重视。结果这26个人呢，虽然搭乘了这个小型的登陆型潜舰，到达了这个江陵市的附近，但是好巧不巧的，他搁浅了。搁浅了怎么办呢？你知道潜艇立刚就这样直接死在沙滩上，有没有啊？就不能动了。现在不能动怎么办呢？那只好他们26个人呢，马上就离开这个潜艇，离开这个沙滩，躲到山里去。但是呢，你不要以为这件事就没有人发现哦。刚好一个江陵市的这个开计程车的阿伯，开计程车开过去了，一看奇怪，怎么有一个这么像潜艇的东西搁浅在沙滩上？这件事情才不要康。所以当时哦，第一时间。南韩就派出了4万名的这个所谓的这个军警人员以及这个警察，发挥了大规模的搜索，而且呢还包括了直升机，也包括了这个军犬，前后总共49天之内动用了150万人次。天哪，49天之内只为了搜这26个人？是，所以你就知道铺天盖地、天罗地网，就是要把你们全部给找出来。为什么呢？就是怕你渗透进去。当时呢，金正日派这26个人是有他的目的的。他说，我是为了要有这个为未来的这个大规模的军事行动做准备。我猜金正日一定看过《木马屠城记》，他希望这些人能够里应外合。结果嘞，好。你这个天时也不好，地利也不好，你就只好躲到山里去被搜捕。结果呢，这个时候呢，韩国电视台每一个礼拜都报道新的进度。结果韩国的军人员发现一个惊人的状况，什么事情？26名暴风军团成员里面有11位轻生了啊，为国捐躯，他们宁死不屈。结果呢，问题是呢，他们发现他衣着的时候，当场让南韩人吓出一身冷汗。立刚，你知道吗？因为他们身上全部都穿着韩国人的一般的运动服、一般的球鞋、休闲裤，看起来完全不穿军装。没错，也就是说，如果你在路上看到他们，大家都是韩国人，全部看不出来你是从哪里来的。对，所以说呢，完全是一个有计划的行动。那当然，这11位队员呢，后来也有可能呢，是因为其中的1名队员呢，是把大家全部以行刑式的方式枪决了之后，自己再轻生，也是有这样的一个可能。但是呢，这11位呢，显然成了北韩的烈士。那另外的人呢，怎么样呢？还是在被搜捕中。结果呢，陆陆续续的。因为每天都有新的进度嘛，对不对？好，陆陆续续的死的死，伤的伤，结果最后只剩下2个人活着出来，其中有1个人还被抓去被俘虏了。那这些过程当中，你可以看到哦，韩国人光南韩在
整个追捕的过程当中呢，他们就有16个人上身这么多，16个人上身，27个人受伤，只是为了追捕这26名的北朝鲜来的暴风军团的成员。所以你说他们是不是人体兵器？还真的蛮厉害的，150万人次。结果呢，你动了这么多的资源，这么多的人力，你才能够达到这样的一个状况。结果最后那一个逃回去的还很厉害，只有这一个人而已哦，越过这个38度线回到了他的祖国。那另外一个呢，逃不掉，没办法，只好被抓了。所以说呢，整个暴风军团他们其实有计划的一个渗透的行动，就这样被南韩的军方来阻止。而且你知道，其实南韩自己本身也有他们所谓的一个特战的一个部队，但是呢，你可以看到动用这么多人力，却只能发挥这样的一个效果。你说暴风军团是不是真的非常的厉害？暴风军团其实是在金正恩手下呢一个最强大的部队，而这个部队呢既神秘又强大，人数呢高达6到20万人。而南韩知情，他要怎么办呢？他有一个吃人鲨部队，这个吃人鲨部队的成员呢大约在2万人左右。但是呢，这吃人鲨部队呢最近有没有什么战功呢？有哦，针对于索马利亚海盗，吃人鲨部队出动啦。先讲吃人鲨部队，虽然是韩国的特种作战部队，它隶属于海军，但是各位晓不晓得，他们当年训练是在哪边训练的？全部都在台湾啊！吃人鲨部队在台湾训练的。过去他们的特战训练是台湾选定2个地方帮韩国代训，一个就是现在的左营，另外一个就是在现在的翡翠水库。那个翡翠水库的地方叫做小阁头。好，所以它的渊源是从台湾一路到韩国。那吃人鲨部队之所以引起国际间的重视，它主要在2011年1月21号。他海上突击小组，他参与了亚丁湾的救援事件。那我们知道，现在在亚丁湾亮相的各国特种作战部队大概有3支，一支是美国的海豹部队，一支是法国的特种作战部队，一支就是韩国的海军突击小组，叫做 UDT。它之所以会出现在亚丁湾，是因为索马利亚海盗非常的猖獗，然后他们居然去劫持了南韩的一艘运输船舰，叫做珊瑚珠宝号。那他劫持的时候，从亚丁湾他驶向索马利亚港口的过程当中，那个时候李明博大统领就下令，不论任何牺牲，都要把这艘船跟这些人，你把他给我救回来，我绝对不跟海盗谈判。那韩国海军部他接到了命令了以后，他就命令了 UDT， 就是我们刚刚讲的海军突击小组，由驱逐舰4500吨的崔营号，然后搭载一架山猫级的直升机。结果呢，他先用山猫型的从空中攻击，他们再从空中垂降，空中垂降了以后，他把这些海盗都给干掉。他编制的成员就跟台湾一样，一定侦察敌情，消除障碍，策应登陆。那最重要执行除雷，就除水雷，还有反恐的任务。那这个叫做海上吃人鲨部队。那这支部队现在目前是韩国继空降特战以后最精锐的反恐作战部队。海上吃人鲨部队，这个部队在韩国训练呢，最有名的是什么呢？绝对没有人性的，绝对是一个残酷的训练。而这个部队在经过残酷的训练之下呢，你绝对没有办法想象他们的训练是多么的严苛啊！没有错。我们刚刚看到北韩是怎么样训练，对不对？南韩也是不遑多让的，而且大家要晓得，南韩是由美军的系统发展过来的，可是南韩的特种部队的训练方式，连美国教官看了也都目瞪口呆啊！为什么呢？这么严苛哦！特种部队训练要有分4个阶段，第一个阶段叫做魔鬼14。为什么叫魔鬼14呢？因为长达14个礼拜啊，这14个礼拜叫做基础训练。你看14个礼拜，你每天要做什么基础训练？我跟你讲，
大强度的体力训练，你的身体的素质一定要能够吃饭的时候顶着85公斤重的橡皮艇在头上，他们都顶着橡皮艇在头上，顶着走，上面还站一个人，对不对？对。我先跟你讲，这是训练状态，这是训练状态。当战斗状态的时候，你身上还要背你自己的枪，背你的背包，加上绝对不可以离身的橡皮艇，全身背负的重量200公斤。哇，比一个人的重量还要重，对不对？而且还有弹药在里面，所以说身不离艇，吃饭的时候艇也不可以离开。所以在这个训练14周之后，就至少会淘汰1半以上的人了。那第二个叫什么？叫地狱周，也叫什么？生不如死周。这个快多了，7天而已。但是立刚7天不能睡觉。7天不能睡觉，所以美国教官那怎么撑下去？对，你完全不睡觉，你只能靠假寐。也就是说，你在训练过程之中，你要偷偷的合眼，但你不能真正的睡着。立刚，为什么？你一个不注意的话，你可能就会被教官干掉。所以这训练你的胆量跟耐力啊。然后你完全不能睡觉的话，7天过后，你就会产生什么幻觉了嘛？你的步伐会算不稳。你的距离会算不稳，因为太过于疲惫了。对，也会有幻听，然后你的记忆力会只剩下30%，对不对？然后在这个时候，叫你顶着装备去爬垃圾堆和下水道，不要忘记你的头上还是有橡皮艇，就是不要这样子爬下水道。7天7夜，橡皮艇跟着你一起存活啊！你要是畏惧怀疑的话，一头就会被教官头按到水里去。这个时候，你已经离淘汰边缘也不远了。好不容易弄完了这么困难的训练之后，等一下，更可怕的来了。教官在黑暗的房间里面，你要朝他身上的，不是朝他身上打，朝他身上挂着的气球打。你已经晃神了，对不对？7天没睡觉，晃神了，你还要打到他身上挂着的气球，而不能打到他。打到他的话，那你也差不多了。好，然后最后一关是要去火葬场，抱着遗体睡大觉。而且如果你吓得不敢跟他睡觉的话，没有关系，不羞耻，退训就是了。结果你经过这么强度的体力训练之后，竟然是因为不敢跟死尸睡觉的话，你也不配成为特战队员了。最后是什么？死里逃生，将队员扔上一个完全没有吃的东西的，你在这边靠昆虫跟就是植物想办法活7天活下去，就是野外求生训练了，完全没有任何打火机也不给你，你自己想办法，要能够生火，要能够活得下去。你只有一把匕首，一把刀子，让你在这岛上存活啊！对，你要靠什么活下去？7天之后你会变成骷髅头，但你站得出来的话，你就会合格。好，这些东西都是我们看到的让人不可思议的训练。那最后呢，脱胎换骨的8天9夜强行军，400公里强行军。他们认为这一关是最简单的，为什么？虽然400公里的强行军，但是完全没有什么，没有那些不人道的、不堪的，就是要赶快走。你背着很大的重量的装备，然后强行军，同时也要接受雪地的训练。哇，你看，把你埋在雪里，而且身上没有穿衣服哎。相信我，他们会认为说这种训练会比前面那3关还要来得轻松多了。好。完成这些战斗科目的话，特种部队才算真正过关了。南韩的 UDT 这个特战部队呢，它的合理的是训练，不合理的是磨练。但是整个训练的过程当中都是一个不合理，因为最重要的是，我隔着38度线以北，可就是那恐怖的暴风军团呐。那 UDT 跟暴风军团之间有没有相互的对战过呢？因为战场上面的训练之外，最重要的就是要真正的杀敌，这才能表现出我特战部队的优异呀。是的，立刚哦，其实，在南北韩他们都有特定训练的这种特种部队哦，而这些特种部队其实也都两边都有交过火。最有名的事件是1968年的1月13号青瓦台事件，这个事件非常有名，是当时北韩的这个侦察局的局长金正泰，他下令31名北韩的特工，这个124特种部队的这个部队的军人呢，31个人穿着南韩的军队的军服，从秘密的那个地道呢，越过38度线，潜入到了首尔市区。
就一路已经进入到哪里？已经到轻运洞这个地方。这个地方其实离首尔的青瓦台呢已经非常的近了。因为他们身穿的是南韩军人的服装，所以伪装好了，南韩人应该都认不出他们了。认不出来。结果呢，非常眼尖的警察呢识破他们的装扮，因为他们居然他们的鞋子呢身上穿的都是南韩的衣服，可是呢鞋子怎么是黑色胶鞋啊？因为当时从皮鞋认出来了，南韩的军队不是穿黑胶鞋，只有北韩军队穿黑胶鞋。那所以呢，这时候就会发现了这些人可能有问题，就警察上去盘查。盘查之后发现事情不对，双方呢开始就交火起来了。开始呢，北韩这31名特工开始就是用机关枪、手榴弹开始扫射，然后南韩那边马上接获线报之后，大批的军警呢包围他们。这两边一直交火到1月31号呢，才算是抓完所有人了，而且清查完之后呢，31个里面28个被射杀，另外2个逃回北韩，1个被俘虏，后来呢就留在南韩。可是因为这个事情呢，他们当时就是要去南韩呢刺杀朴正熙他们总统。朴正熙知道这个消息之后，非常的震怒，所以呢，他也决定呢以牙还牙，以眼还眼，就是呢，他于是呢在同年1968年的4月份，就秘密组织了一个684部队。这个部队的话呢，它隶属在空军2325战队209特遣队，因为是68年4月成立，所以就叫684部队。这个部队它召集的也是31个人，因为它标榜就是你找31个刺客来刺杀我，我就找31个要以眼还眼报复回去。这31个从哪边抓来呢？从一些囚犯里面的死囚，这些死囚他们经过一些跟他们谈说，你来保卫我们的国家。到北韩去刺杀他们的金日成，你只要能够为国家立功，那我们呢就给你非常好的奖金，给你很好的身份。于是呢，这些人呢非常心动，于是呢就纷纷加入到这边，想说给我个从政机会，能够为国尽忠。他们就被派到哪里去受训？派到石尾岛。石尾岛在哪里？石尾岛其实就在仁川机场以南5公里的地方，0.25平方公里的一个小岛上面，很小的一个岛，非常小岛上面，秘密的呢派了40个人呢，给他们做3个月的严苛的训练，就像刚刚讲的一样，他们受的训练不只有一般特种部队，他们受散训，还要上滑训。然后爆破、刺杀、武器，所有东西都要会，而且他们的训练强度的话呢，就比那个刺人杀的那个强度还要再强。因为在3个月的受训过程当中，他们没有退训，只有死亡。31个人里面7个人在受训当中就不幸死亡了。3个月，3个月后终于接到命令要出发，他们全副武装上了琵琶之后出了海，结果电报来了，叫他们召回，全部回来，因为当时朴正熙发现北韩、南韩之间的情势已经有点缓和了，所以他们就被撤回来。于是朴正熙觉得他们的就像夜壶一样，想说呢，本来想要用他们，结果呢，现在不要，要把他们丢弃掉。于是朴正熙下令要毁掉所有的痕迹，秘密的要把这24个人呢全部处决，抢了个渔船。然后从仁川上岸之后，劫持了公车，一路往青瓦台开，就开，然后一路呢，因为一路开的时候，南韩的军警已经开始包围他们，最后他们在汉城的地方，在所有地方范围被包围住，在柳汉商行部位被包围，双方发生激烈的枪战。后来他们发现他们突围无望，最后是他们24位把他们的鲜血呢，用血在公车上写下他们24个人的名字，希望南韩呢能够记得他们这些人。684部队，当时南韩在1968年训练出来的一个部队，但是这个部队就如同呢你训练出来的一只斗狗，这只斗狗发狠之后呢，你可能收不回来呢。但是南北韩现在的局势这么紧张之下，其实啊，美国的好莱坞也搭上这班热潮喽，因为美国好莱坞拍了一部电影，但这部电影的内容叙述什么呢？北韩打到美国去了。休息一下，来告诉你。